各位朋友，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重要的健康知识。如果你或你的家人经常有痰，特别是早上起床时感觉喉咙卡卡的，那请你一定要听到最后，请听完这支影片。如果不听完，你可能会继续犯错，让痰越来越多，甚至可能导致慢性支气管炎，严重的话还会让气喘加重。我在行医这么多年来，看过太多人一有痰就想着要化痰，拼命买化痰药来吃。但是你知道吗？这个观念其实是错的。中医有一句话叫做“痰根在脾，不是在肺”。这就像你家厨房的水龙头坏了，一直滴水，你光在地上擦水是没用的，要先把水龙头修好才对。如果你能用对方法，不止痰会减少，呼吸也会变得轻松，晚上睡觉也会更安稳。根据我们在台湾的统计，60岁以上有痰困扰的人超过35%，这个数字真的不容小觑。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通知，这样就能收到我们最好的健康建议。我想知道你有没有在认真看这支影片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内容有帮助，请在留言区打1；如果没有帮助，请打0。我相信很多朋友都有这样的经验，早上醒来的时候，喉咙里好像卡着一坨痰，想咳咳不出来，想吞也吞不下去，那种感觉真的很不舒服。有时候还会听到自己呼吸有怪声音，特别是躺平的时候更明显。很多年长的朋友为了这个问题，包里总是放着润喉糖，或者定期去药房买化痰的西药来吃，但是吃了一段时间后，会发现痰还是一样多，甚至有时候还更严重。我记得有一位病人王美玲女士，今年63岁，住在新竹。她为了痰的问题，已经吃了2年的化痰药，但是痰就像韭菜一样，割了又长，怎么都根治不了。每天早上起床，还是要咳很久才能把痰咳出来，严重影响到她的生活品质。后来她来找我的时候，就问医生，为什么我吃了这么多药，痰还是一样多？我告诉她，因为你一直在治标，没有治本。那么问题的根源到底在哪里呢？在中医的理论里面有一句很重要的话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助痰之器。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？简单来说，脾是制造痰的工厂，肺只是储存痰的仓库。我常常用这个比喻来解释给病人听。如果你把脾想象成一个工厂，专门制造痰这个产品，而肺就像一个仓库，负责存放这些痰。当工厂出了问题，不断制造痰的时候，你只是去清理仓库是没用的，因为工厂还在继续生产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吃化痰药没效果的原因。化痰药只能清理肺里面已经有的痰，但是脾胃功能不好的话，新的痰还是会不断产生。我们曾经在台北荣总中医科做过一个调查，发现超过40%有痰困扰的病人，同时都有脾胃虚弱的问题。这些人通常消化也不太好，容易腹胀，食欲不振。所以我常常跟病人说，只清肺不关场，痰永远断不了根。要想真正解决痰的问题，一定要从调理脾胃开始。当脾的功能恢复正常了，自然就不会再治，造过多的痰，肺里面的痰也会慢慢减少，呼吸就会变得顺畅了。为了让大家更容易理解，我再用一个生活中的例子来说明。我们的消化系统就像家里的后勤总管，而脾就像是物流总监，负责把我们吃进去的食物转化成身体需要的营养，然后运送到各个地方。
当脾虚的时候，就像这个物流总监生病了，工作效率变差，食物不能好好的被消化吸收，多余的水分和废物就会在体内堆积，慢慢的就形成了痰。我最喜欢用这个比喻，脾就像漏水的厨房，水龙头坏了，一直在滴水。如果你只是在地板上擦水，而不去修水龙头，地板永远都不会钱。同样的道理，如果你只是吃化痰药，清理肺里的痰，但不去掉离脾胃，痰就会像那个漏水的水龙头一样，永远都清不完。既然我们知道了问题的根源在脾，那么解决的方法就很清楚了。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实用的健脾祛痰茶饮方，这是我从祖传的中医典籍中整理出来的，经过多年临床验证，效果非常好。这个茶饮方的主要成分是生姜，再加上3种我们日常生活中很容易买到的食材。我之所以选择这些食材，有2个重要原因。第一，在台湾的传统市场或者超市都很容易买到，价格也不贵。第二，这些都是药食同源的材料，长期使用很安全，特别适合年长的朋友。这个茶饮的原理很简单，就是从根源上关闭痰的工厂。当脾胃功能恢复正常了，自然就不会再制造过多的痰。很多病人喝了这个茶，饮1到2个星期后，就会明显感觉到痰减少了，呼吸也变得更顺畅。请大家一定要把这个配方记下来，千万不要错过，因为这真的是我多年临床经验的精华。很多病人都因为这个简单的茶饮，改善了困扰他们多年的痰多问题。现在我来详细说明这个健脾祛痰茶的材料和做法。我们需要的3宝是茯苓、陈皮，还有薏仁，再加上新鲜的生姜。具体的比例是这样的：茯苓15克，陈皮10克，薏仁20克，生姜3到5片。这些材料的分量是1次的用量，可以泡1天喝。煮法很简单，先把薏仁用清水洗前净，然后跟茯苓一起放进锅子里，加入大概500毫升的水，用大火煮开后，转小火煮15分钟。接着加入陈皮和生姜片，再煮5分钟就可以了。煮好后可以稍微放凉一点，再喝，温温的最好。建议大家在早餐后30分钟喝，这个时候脾胃刚开始工作，吸收效果最好。1天喝完这1壶就够了，不要一次喝太多。坚持喝2到3个星期，你就会明显感觉到变化。记住，煮茶的时候火候要掌握好，不要煮太久，也不要用大火一直煮，这样药效会跑掉。现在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这4种材料搭配在一起会有这么好的效果。每一种材料都有它特别的作用。首先是生姜中，一说它能够温中散寒，很多痰多的问题其实跟体内有寒气有关，特别是脾胃虚寒。生姜就像给脾胃点一把火，让它重新活跃起来，恢复正常的运化功能。茯苓的作用是健脾渗湿，脾虚最容易产生湿气，而湿气正是痰的前身。茯苓就像一块海绵，能够把体内多余的湿气吸收掉，从源头上减少痰的生成。陈皮则是理气化痰的高手，它不只能够帮助化掉已经形成的痰，更重要的是能够调理气机，让脾胃的运化更加顺畅。最后是薏仁，它的功能是祛湿健脾。薏仁既能够除湿，又能够强化脾的功能，可以说是一举两得。这4种材料搭配在一起，就形成了一个完整的治疗体系。生姜温阳，茯苓除湿，陈皮化痰，薏仁健脾，
它们共同调理脾胃功能，消除体内的湿气，从根本上解决痰多的问题。我有一个病人陈淑芬女士，今年68岁，住在台中。她之前每天晚上都会因为痰多而咳嗽，影响睡眠。喝了这个茶1个月后，夜间咳痰的情况几乎完全改善了，现在睡觉很安稳。当痰真正减少之后，你会发现身体会有很多意想不到的变化。首先，呼吸会变得非常轻松，就像胸口的重石被移开了一样。很多人都说，感觉像重新学会呼吸一样，每一口气都很清新。睡眠品质也会明显改善，因为不会再因为痰卡在喉咙而半夜醒来，整个晚上都能睡得很安稳。早上起床的时候精神也会特别好，不会再有那种昏昏神神的感觉。除了这些直接的好处，你还会发现食欲变好了，吃东西也不容易腹胀，这是因为脾胃功能改善了，消化能力也跟着提升。有些病人还跟我说，连皮肤都变得比较有光，则人看起来也比较有精神。很多阿伯阿嬷都跟我说，医生喝了你的茶之后，感觉就像换了一个新喉咙一样。这种发自内心的改变，真的让我觉得很欣慰。除了喝茶之外，我还要教大家3个保护脾胃的简单方法，这样效果会更加明显。第一步，饮食清淡，要少吃冰冷的食物和甜食，因为这些都会伤害脾胃，特别是早上起床和晚上睡觉前，绝对不要吃冰的东西。甜食也要控制，因为甜腻的东西最容易生痰。第二步，3餐要规律，不要暴饮暴食，也不要饿一顿饱一顿。脾胃最喜欢规律，每天固定时间吃饭，分量适中，这样脾胃才能好好工作。第3步，每天要动一动，不需要剧烈运动，每天散步20分钟就够了。中医说，动则生，阳适度的运动能够帮助脾胃消化，也能够促进体内湿气的排出。这3个方法看起来很简单，但是非常有效。如果能够配合我刚才教的茶饮一起使用，效果会加倍。很多病人就是因为同时做到这几点，才能够完全摆脱痰多的困扰。记住，一定要持之以恒，不能3天打鱼2天晒网。最后，我要教大家一个每天只要15分钟的清理痰工厂的方法。这个方法很简单，但是效果很好。首先要养成早睡的习惯，晚上11点前一定要上床睡觉，因为这个时候是胆经当令，对脾胃的修复很重要。第2个步骤是简单的呼吸练习，每天早上起床后，先开窗，让新鲜空气进来，然后做深呼吸10次。吸气的时候要慢慢的吸，感觉腹部鼓起来；呼气的时候也要慢慢的吐，把浊气完全排出去。最后是温水漱口，用温开水漱口，可以清洁口腔，也可以刺激唾液分泌，帮助消化。记住，一定要用温水，不要用冷水。还有一个小细节，就是要保持房间不要太潮湿，可以用除湿机或者多开窗通风，因为环境太潮湿也会影响体内湿气的排出。总结一下今天跟大家分享的重点，痰的根源在脾，不是在肺。如果不调理脾胃，只是一味的化痰，永远都不可能根治痰多的问题。我教大家的健脾祛痰茶，材料是茯苓15克、陈皮10克、薏仁20克，加上生姜3到5片，每天早餐后喝1壶，连续喝2到3个星期，你就会看到明显的改善。记住3个保护脾胃的方法：饮食清淡，3餐规律，每天散步20分钟，还有每天15分钟的清理痰工厂，早睡，深呼吸，
温水漱口，保持环境前燥。如果你觉得这个方法有帮助，请马上分享给家中的父母长辈，让他们少受痰的困扰。也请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。下个星期我会分享3种健脾的食材，告诉大家怎么在日常饮食中调理脾胃，千万不要错过。希望每一位朋友都能够摆脱痰多的困扰，拥有健康清新的每一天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